这边。OK， 放松。哇哦。OK。嗨，各位，今天我们来了一个运动按摩师，他要来踢馆。我们欢迎莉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莉莉。你要来踢馆？我觉得我踢不动你，我真的踢了。没有啦，那你哪边不舒服？我最近就是跨坐机车的时候的话，这样子做有外展的时候，会觉得髋关节很卡。了解。然后加上说我觉得我的大椎这边的话比较凸。哦，有。对，蛮这边比较往后凸出来一点。对，来头低一下。对啊，这边蛮明显的，有一颗凸凸的。好，那你有没有自己先帮你放松？有，就是周遭的话都有，但是我前天练臀，所以现在有一点延迟性酸痛。好，没问题。那等一下你可以叫了。好，那我们先开始调理，抱头放脖子这边，好，头低，会压到麦吗 ？OK， good， 好。但感觉是放上去，不是贴起来。好，来放松，嘴巴张开。OK， 手放下，还好吗？哦，很快，快很准。对，再来腰，哇！你会觉得我腰椎很直吗？对，也还是有弧度啦，但是蛮硬的这边。对，因为我好像腰椎是偏直。来放松，好，往后躺。好，感受如何？因为我在过程中哈，而且我左边的张力都比较强一点点，对，肌肉的张力。那站着开腰椎跟侧躺侧的这样子，对，没错，你完全不一样哎，完全不一样哦。因为站着最主要是靠下半身的力重量把你的腰椎延展开来，对，然后那个是用旋转的，对，没错。但是腰椎不是本来是做，就是应该是要做弯弯曲，不太适合做旋转，所以那样的开法跟站着有差吗？有，就是那个立线的角度不一样。立线角度。对啊，那像这样子直接拉开来，会对于我们平常坐很久的人，对，那帮助更大，会比较往后凸，对，然后这样帮助会更大。哦。对，没错。再来。OK， 没了。好，手放下。还好吗？可以。臀中肌都蛮紧哦，对，然后左侧更紧，因为你的髋关节比较这边。对，我觉得我整个的左边的张力都比较强，没错。然后之前要是去看物理治疗的话，是我肩椎有逆时针的旋转，逆时针哦，就是这样子嘛，对不 对？对，这样子有一点，有一点，因为它这边是翘比较高，你看我压两个同对侧的点，那这边是比较凸起来，这边是凹下去的，对，对，所以代表这肩骨是比较往上翘起来的，对 ，OK， 好，那先来帮你放松一下。你说可以叫哦，可以可以叫吧。哎，摄影师耳麦先拿掉。会怕痛吗？不会，不会。OK， 好，那我就随便我来了。哎，没有来，我就好像回家错误了。OK。蛮多人都说他去其他地方调理都没有像我一样调理骨盆。你有去过就是类似像我调理骨盆的吗？有，然后美式整脊也有。他们是用掉落床，对不对？顿压床。哦，对，顿压床。对，我觉得顿压床也蛮棒的、啊。反正能解决问题的都是好方法，我觉得。对。哦，这有遇过客人，他是尾椎那边的话是很凸，很对，很凸，那种瞧得动吗？要看情况哎、欸，对啊，因为有人是从小的时候就是凸的，所以就不建议就是去动，不然他整个身体张力会跑掉吼。对，没错。然后那个如果是左右歪的话，对，那我有办法帮他调理。但是如果它是翘很高、然后要把它压回去的话，那有点危险。对，因为左右歪的话就是关节，对，那翘起来，那就是骨头它本来就长这样的。OK，
哇哦。好了，跟我讲。好。哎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没有啦，不要乱来。还好吗？可以。等一下哦。嗨。好，换边，哎，放松，哇哦 ，OK， 好，我们正常，太凶，哇，好紧，对，我好紧，我感觉到，好紧，酸到，酸到我紧，酸到我不想讲话，这边有点小痛，对不对？还好吗？可以哦，哎，好有。OK， 好，我们用 Y 字带牵一下，躺下去一点，我床一下。啊、哇，好强壮哦！旁边、哦、你有没有很？我其实下面有轮胎，你知道？哦、是吗？来偷拍一下。哎，好，来放松。感觉如何？感觉吗？云霄飞车了，我想去游乐园玩了。许愿，许愿，许愿。观众们最羡慕的部分，要抱着我吗？对，好土。OK， 好，坐起来。好，那你站起来感受一下髋关节活动的感觉。哦，角度比刚大，比较没那么不舒服了哈。对。对，那我昨天真的是差，就是跨热身，然后等要等一下。好，我们今天影片到这边结束了。哎，那 Lily 你是在哪边做服务的？我在善导寺那边开个人工作室，那下面是我的 IG 连结。对，欢迎追踪他 IG。好，那我们影片到这边结束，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。那有任何问题，下面留言，他的 IG 也在下面，欢迎追踪。那下次见，拜拜。